哎呀，现在就来帮白雪公主教训教训这个光头强吧！快看，来揍光头强喽，把他给打跑喽！这次贝尔又让我教训光头强，哼，我才不听贝尔的话呢！我要让他来教训贝尔，贝尔比光头强还坏呢！来来来，教训贝尔了！快看，我们要教育贝尔！哎呦我的天哪，贝尔被打得眼冒金星！算了算了，刚才出了一口恶气，这次还是来教训光头强吧！打跑喽！这次小五又让我教训光头强，哼，小五我也不听你的，我要让这个拳击手套来教训你，来来来，来教训小五喽，我们要教育他，看看把小五也给打哭了呢。好了好了，不捉弄小五了，我们再来继续教训光头强吧。光头强这次又被打飞喽，我的天哪，刚教训了小五，这个唐三居然来找我报仇了，哼，不行，我要让这个拳击手套来教训唐三，要不然唐三会来教训我的，快看，我要把唐三给他打扁啊，居然不能教训唐三呀，那还是来教训光头强吧。光头强又被打跑喽，让我又来找到艾莎的真实身份。我的天哪，是一只狼吗？紫月的真实身份是什么？是小马。天哪，这个小姐姐的真实身份呢？我的天哪，是美人鱼。又让我找到这个小哥哥的真实身份。听说呀，这个小哥哥的真实身份